Dear Mr. Paul Chang, MP from Markham Univale, dear distinguished guests, ladies and gentlemen, good afternoon. It's my great pleasure to welcome all of you here this afternoon. On behalf of our organizer, Canada-China Realty Professional Association, CCRPA, and the co-organizer, Jade Limited, welcome you for joining us at this 6th Canada-China Real Estate and Home Expo at this Hilton Hotel Convention Center. 尊敬的加拿大国会议员蒋振宇先生，尊敬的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大家下午好。首先，我代表主办方家中地产投资总商会 CCRPA， 欢迎各位来到第六届家中房地产家居博览会。本次和嘉德公司联合举办的博览会，为期3天，它将以地产买卖、开发、建筑、投资、装修及家庭美化为主要内容，是目前华人社区最领先的大型专业博览会。本次博览会通过展览展示、高峰论坛、项目洽谈和招商对接的形式，促进家中两地房地产市场健康发展，扩大人们对房地产市场投资及开发的认识，为家中两地地产商、开发商、金融与投资商、家居零售商、供应商和服务商提供一个高端商务平台，为观众提供一个全景式地产完整的产业链，满足大众对地产和家居美好生活的各种要求。明天在这里同期我们还举办博览会的大咖论坛，我们邀请了著名的开发商、金融家、经济师等权威人士开办讲座，与观众进行面对面的讨论。这将是房地产专业人士的最佳平台。本论坛将提供对目前房地产市场最新动态的第一手资料，阐述专业观点，交流精辟见地，帮助大家了解房地产市场和行业的现状和新趋势。它是与加拿大一线房地产经营交流和讨论并建立长期合作关系的绝佳机会。 CCRPA 现拥有近100家地产和相关行业的团体会员，超过12000名各地会员，是加国华裔地产行业中最大的组织和平台，同时也汇集了房地产和相关行业的精英。这次活动将给大家提供不可多得的交流机会和商业合作机遇。最后，我向今天到场的所有嘉宾和朋友们表示诚挚的谢意，感谢各位的光临，预祝第六届家中房地产家居博览会圆满成功，谢谢。 Thank you very much.